女朋友这种生物啊，你越宠她，她就越可爱。我越来越能理解一句话了，婚姻里男人最大的本事就是让老婆开心。有多快亲近你的人啊，他就有多快的离开你。所以我宁愿慢热一点，认真对待，慢慢付出。虽然我慢热，但我很保温。很多人也许都在等一个永远也不会转身的人吧。你从未放弃过爱他，只是从浓烈到悄无声息，但他一直都在你的心里，一直都在。等你又有什么用，只是我一个人的事罢了。我能对你做的最好的事，就是让你知道，世界虽然坏，你依然被爱着。怂的要死，爱的要命。我做事三分钟热度，却喜欢了他那么久。如果当时忍住了，做朋友该多好。最大的遗憾，不是错过了最好的人，而是遇到更好的人的时候，已经把最好的自己用完了。你那么孤独，却总说一个人真好。我已经习惯一个人守在街头。一生中可以喜欢很多人，但心疼的只有一个。我知道那些夏天就像青春一样回不来。即使做不了夫妻，你依然是我最牵挂的人。即使不得不放手，你依然是我最放心不下的人。即便是不再联系，你依然是我最心爱的人。分手的时候，我信誓旦旦地觉得你肯定会后悔，因为你错过了那么好的我。可后来我才发现，是我后悔了。